在椅子上，然后我就睡着。但全部学。我就打呼了，就找不到我了。我在沙滩，我在打呼啊，我在打呼，打呼一次给我听，打呼一次给我听。我觉得，如果我躺下来，不会恐怖啦，就是你在走山路的时候，这样请我。他会。我在我的椅子上睡，搞威啊，他真的录搞威。没有表现给你看。连我的狗也没和我，我连还在屋顶上睡觉还打呼。然后什么车好像都弄好。对啊。